那个我身上没钱了，能不能免费在你们这儿吃点东西啊？就是刚毕业嘛，然后今天身上钱刚交了房租。那这个我做不了。店长是，你好，姐姐，我身上没钱了，能不能在你这儿吃点东西啊？没钱了？这个社会现在这个时候还有没钱的时候啊？没事，姐姐，那不行，我就算了，不好意思了。别，你都来了，进这个店了，我也不能让你坐着住一走啊，对不对？跟你口音像山东的是吧？我也不能让你在山东来吃饭，然后没钱了让你坐，那这个让他们受到山东人的大牙嘛。没有了，没事，姐姐。没事，不用管了。你上这个店里边来了，我就不能让你吃碗面的，有好吃的我都给你上。那等着，等到一会儿我给你把好吃的都给你。哎，姐姐，你等一下，这个其实我是个手艺人，就我可以用锤子给你做幅画。你大晚上拿把锤子做的画，你装下来，不用，你一顿饭，我也不差那一顿饭。没事，姐姐，我可以给你敲一幅画，就是我可以在琉璃上给您敲幅画。不用，吃完饭来再说，再把你给我做的。那谢谢你了啊。谢谢。你现在用锤子做画？对。听说过呢。怎么锤的？就是用锤子在琉璃上，我能给您锤一幅画像，我一会儿给您拍个照，行吗？拍个照吗？拍个照，我回去给您做好了，我给您送过来。把我锤的好看点。可以，没问题，放心吧。先吃饭。先吃饭。好。姐，你咋给我弄了这么多菜啊？我吃不完我自己。这个厨房下班了没有什么菜了，给你随便安排点，就吃点，是吧？饿坏了。不是，这太丰盛了。不是山东人热情，但没这么热情吧？山东人都有一个时代，吃不完，姐姐。我这会儿刚忙完，我也不吃，行吧？可以吗？可以。那谢谢你了，谢谢。吃饱开锤。你还记得我吗？你怎么来了？我记得你，你忘了你上次那个对，你上次请我吃了顿饭这个是我吃饭了吗？我吃了。今天吃过了，真吃了。我今天来给您送画的，就上次给您说做那个画做好了，就是你给我弄的那个画。对，你看一下什么画？就是用锤子在玻璃上锤的那个画。真的是我吗？这样可能看得明显一点。我有这么好看吗？真的是我吗？你这是怎么弄的？这个就是用锤子锤出来的，就是用锤子锤的。对，就是用这个合金的锤子在这上面凿出来的一点点。做的这么好看吗？像不像吗？像，太像了。我锤两下给您看看。好呀，就在这儿吧，衣服上这里。行，就这样子的，就这样一点点凿出来的。能看到早点吗？真好。这是琉璃画，其实也是我们中国的一种非遗文化。太谢谢你了。没有，你喜欢就好了。你怎么这么好，太用心了。你上次请我吃了那么一顿大餐。哎呀嘞，那有啥呀？从来没有人请我吃过那么多好吃的。就一顿饭，你这个礼物的话，这是不能用钱来衡量的。真的很感动，真好，喜欢就好。太谢谢你了。那以后你这儿饭得多来吃啊。可以，没问题。没事，你就多来吃2顿。我看咱这是要关门了。对，我们要下班了。那我就不打扰你了，那我先走了。你吃饭了吗？我吃了，我今天吃过了。不吃饭的话，咱不在店里边吃，咱一会儿出去吃。不，我真吃过了，今天吃过来了。咱出去吃点。不，真吃过了啊！真吃过了。吃过了，我先走了，姐。拜拜。好嘞，拜拜。